近日，大 S 老公具俊晔罕见分享正装照，具俊晔发文祝福友人新婚快乐。这是他婚后第一次与韩国好友相聚，被台媒封赞是帅气欧巴的具俊晔，大家觉得可以打几分？照片中，具俊晔穿得比新郎还要抢镜，顶着光头，戴着眼镜，系上白点蓝底领带，一股文艺青年的范。具俊晔的心情很好，照片里都笑眼弯弯。他还在婚礼上帮忙打碟做 DJ， 台下是新郎新娘宾客们热舞，看来应该是和他关系很好的友人才得到具俊晔的重视。在婚礼上还发现一个亮点，全场只有具俊晔戴口罩，想必是顾及大 S 和两个孩子，具俊晔才没有完全放松防疫。这个细节证明大 S 真的找对了人，不知道大 S 和他会不会举行一次婚礼呢？还是有点期待的。